好，即时礼拜时间要到，请咱安静咱的心来陪伴，来朝见上帝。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我，照你丰盛的慈悲撤销我的过失，将我的罪恶一尽清除，也洗清我到无罪。因为我家己知影我的过失，我的罪常常伫我的面前。我所犯的，就是得罪你若定。伫你的目睭前，行即号的歹，抵到你讲的话，显明罪义。判断的时，显明公义。这是咱要请敬拜团来带咱阿罗上帝。敬拜中，我们再一次的纪念神为我们付出的代价。我们用敬拜来感谢他。方便的话，可以一起站立起来敬拜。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付上代价，担当我罪和羞愧，使我完全赐下奇妙恩典。感谢你无比大爱，感谢你洗净我污秽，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
羊配的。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的十字架，感谢你付上代价，感谢你付上代价，担当我罪和羞愧，使我完全赐下奇妙恩典。感谢你无比的大爱，感谢你无比大爱，感谢你定恒双手，感谢你永恒双手，宝血洗净我污秽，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神羔羊配的，坐在宝座上，头戴着尊贵冠冕，你做永远。来尊崇耶稣神儿子，从天降下被十字架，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坐在宝座上，头戴着尊贵冠冕，你做永远来尊崇赞美耶稣神儿子，从天降下被钉十字架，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坐在宝座上，头戴着尊贵冠冕，你做王到永远。来尊崇赞美耶稣神儿子，从天降下被钉十字架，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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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羔羊配的。神羔羊配的，神羔羊
对神说：“我要来爱慕你。”再一次从敬拜中感受到主他对我们的爱是何等的无止境，何等的有恩典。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我心满意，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耶稣，耶稣，我要爱慕你，我要爱慕你，倾倒我的生命，你是我唯一所求，让我心单单渴慕你。再一次，耶稣，耶稣，我要爱慕你，我要爱慕你，倾倒我的生命，你是我唯一所求，让我心单单渴慕你。我心满意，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耶稣，我要爱慕你，我要爱慕你，倾倒我的生命，他是我唯一所求。你是心要单单的渴慕我唯一所求，让我心单单渴慕你。我心满意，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我心满意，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我心满意，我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走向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耶稣，我要爱慕你，我要爱慕你，倾倒我的生命，
即时请咱用信息头前第12页新的界面，咱来告别咱的信用。新的界面，恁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即个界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页也亲像是讲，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即两条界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界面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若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证明要对安尼知，你是我的学生。请坐。即是请咱额头三角来祈祷。阮伫天的爸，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保守阮经过一礼拜久的时间。阮伫即礼拜久的时间的中间，阮又搁甲体会到主你甲阮伫地，伫阮的身边保护阮。因为当阮看见天光的时，阮知主你犹原甲阮伫地，赐阮新的活命。当阮看到日出日落，凡事拢平安的时，主阮知你无离开阮。阮感谢主你的引带，也感谢你搁再一摆带领阮来到你的面前，三角敬拜服侍你。当我要恳求主你听阮的祈祷，求你医治阮遮的有罪的人，医治阮的心神甲肉体，互阮有勇壮的身躯甲健全的心灵，来面对每一个主你为阮安排的境遇。互阮伫勇壮的时感谢你，因为主你互阮有活命的日，有喙会通来报扬你的名。互阮伫辛苦病痛的时感谢你，因为阮会通求叫你的名，欢喜来听候主你的荣耀。阮伫天的爸，阮的上帝啊，今仔日还阁有人还未来到你的圣殿内面，因有可能因为生活在打拼，也有可能因为家庭事务的操劳，伊嘛有可能因为身体的无方便。总是阮相信，伊嘛有为着因家己的代志来祈祷，恳求主你赐福每一个敬畏你的人，帮赞因的欠缺，互因的拢总有够额，也恳求你伫逐项的代志拢赐阮平安丰富的喜乐，将遮个赐福伫阮，互阮会当帮赞人，也会当荣光你的名。即时我们也要为着许马超长老的遗嘱来代祷。许马超长老已经煞了伊地上的劳苦甲病痛，去到乐园。主啊，你是安慰人的主，求你施恩怜悯安慰阮，也擦去遗嘱的目屎，因为阮知有一日，阮要搁伫你的面前搁再三见面。我也要伫即时同心合意来祈求，求主你眷顾阮中兴教会。互阮会当伫用你的圣灵来感动阮，互阮兴起教会的事工、社区的活动，拢会当利益伫人，荣耀主的名。当即时，阮恳求主你踮伫阮的中间，安静阮的心，恳求宝贵的信心引带阮的礼拜，互蔡长老诚做你的出口，用主你的话来教示阮，示露真理的话语。搁再一摆来深造阮的信仰，互阮互相成全，为着建立基督的教会。阮安尼恳求、祈祷甲感谢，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即时咱要请圣歌队来带咱学老来到我这里。
即是咱要来读上帝的话。今仔日要读的圣经是记载伫马可福音第10章46节到52节，46节到52节，请大家来看，我来读。因到耶利哥，耶稣对伊的学生甲大阵人出耶利哥的时，有弟麦的囝，巴底麦，就是青面的乞食的，坐伫路边。已经听见是拿撒勒人耶稣，就嗷叫讲：“代笔的互的啊，耶稣，可怜我！”济人即比伊，甲伊点点。若是伊发大声嗷叫讲：“代笔的互的啊，可怜我！”耶稣停骹讲：“叫伊来。”就叫伊青面人，甲伊讲：“安你的心起来，伊在叫你啊！”伊就放下伊的衫，跳起来去就近耶稣。耶稣应伊讲：“爱我，甲你做啥物？”青面人甲伊讲：“列波尼，我爱得着看见。”耶稣甲伊讲：“去啊，你的信救你啦！”伊就连边得着看见，就伫路里对耶稣。只是咱要请蔡长老来甲咱正道，今仔日要分享的题目是巴底买的呼应，请蔡长老。你看这平安，看到你真欢喜，搁再一礼拜。咱讲吼，师傅行掠老，医生行治扫，毋知影安尼做半冬来啊，安怎扫都扫袂好吼。啊，真感谢主，足侪听心的这兄弟，为着我若有咧设想吼，不管是后边各种方面咧替我祈祷，拢感谢恁。啊，因为我若有关系袂当唱歌，我今日足烦恼，讲安尼圣乐队欠一个吼。感谢主，随差派一个简弟兄跟兄弟来替我来为斗唱圣歌队，谢谢，感谢主，感谢神。其实我心内即礼拜有一个感动，后长老家成为执事，因为着青年青少年付出真大的心血，伊毋是去带因出去灵修，咱毋免看这是个足简单的工课，这其实费足侪心神。我嘛知，因为我常常当时爱陪这个外国人，因若来的时阵，爱陪因出去安尼，逐所在台湾行行看看咧。迄是足忝的代志，真艰苦的代志。迄毋是咧佚佗呢，迄是咧照顾人。假使咱家己出去安尼行旅行团出去，迄叫做佚佗。啊，咱出去吼，咱要灵修，尤其是咱做大人来是照顾。我真感谢因，求上帝怜悯。纪念这对翁仔某所做，共请大泡泡，所有一切归给我上帝。要定这个题目时阵，我咧常常讲巴底麦呼求，巴底麦代志，大家拢足熟的啊。敢有需要伫遮个特别在遮讲？啊，你著讲这心的祈求，啊，你看所有的迄落哦，大家讲搁再讲，当时咱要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那么当时啊，呼求，当时咱咧祈祷，有真正亲像巴底麦安尼无？咱来看巴底麦是一个足该赞的人，巴底麦因后边叫做低麦，啥叫做低麦？来用一句较粗鲁的话，什么叫低麦？用一个比较粗俗的话，叫做垃圾人。这个话实在讲出来不太好听，也就最基层的人，当初在犹太取名字，因为后面的时阵都很奇怪，取的那个名字，就说啊，你这个人没有用啦，笨色狼。其实我们以前哦，小时候也一样哎，蒙腰啊，蒙起啊，那些人哦，查某啊，单查某，高雄最大的地主，所以呢，他的儿子叫巴底买，垃圾人的儿子。有时候想一想说，可是上帝在告诉我们什么？上帝的爱是对最基层的。上低阶层的人，你看到上无路用的人，上帝疼就是伫咧中间。阿门。你都感觉讲我好，我赚足侪钱的，我足牛的，我足有恩赐的。伫上帝目睭中，你记遐上阶层，把点做啥？做乞食呢？乞丐，平等啦。你没有比较伟大，在上帝的眼中，每个人都非常的伟大。阿门。我们不要自暴自弃。哎呦，我没有用啊！上帝，我头脑不好。哎呀，我这个能力也不行，我这个也不行，我声音也不行。其实今天我不太敢唱圣歌队，是因为我知道讲话多了就一直咳嗽。
不是没有声音啊，就会一直咳嗽。所以简弟兄，谢谢你来代替。但是不管怎么说，上帝在我们面前所行的，上帝所行的，拢是足奇妙的代志啦。那我圣经安怎讲？因到耶利哥城，马可福音讲因要进入耶利哥城，路加福音讲马可福音讲因出耶利哥城，路加福音讲因进入耶利哥城，没有冲突哈。耶利哥城是分做旧城跟新城，啊，中间一条路，因拄要出旧城，啊，要进入新城，啊，这巴蒂麦倒伫对去食，倒伫咧旧城的门口，在咧讨谈讨食。犹太人阶级足分明的呢，一个乞丐，大家看不起耶。我们经常听到那个故事啊，说一个那个耶稣那个躺在那个教会门口啊，全身脏兮兮的，每个看过去都跟他看一下，呦，教会怎么会有这种，呦，能看吗？然后一个小朋友过来，小朋友过来说：“你为什么不进入教会？”那个耶稣问他：“你为什么不进入教会？”他说：“我是黑人，不能教会。”耶稣啊，那你是白人，为什么不进去？他说：“他也不让我进去。”说：“你叫什么名字？”我名字叫耶稣。我们有时候排斥耶稣进入教会，有当时候耶稣不爱入教会呐，我们都是高尚的人呐，就高尚诶，穿西装干连裤带哦，高尚。其实这是新的问题，那是一个尊敬。咱看看，那圣经甲咱讲，耶稣徛门口，足侪人咧行，啊，要去到离开旧城，要去新城的时阵哦，巴蒂麦听啦，啥物人来？耶稣，我听到足侪事迹，甚是甲感动。伊是真正拯救者，伊真正弥赛亚，耶稣真正弥赛亚，我有信心，耶稣真正是弥赛亚。耶稣啊！代表了好的耶稣啊，拯救我！一个去遮呢？这个人伊捌看过耶稣无？唔捌啦，伊捌看过耶稣，伊就目睭青眉。伊捌看过耶稣，他是个瞎子，是个盲人，他根本没有见过耶稣，他只听过耶稣。你们谁有见过耶稣？有没有听过耶稣？有啊。信心从哪里来？从听而来的。他听见耶稣，然后他看他行了这么多的神迹奇事，一看耶稣所讲的话、所行的话，他就相信，伊就是拯救者，就是那个救耶所盼望的弥赛亚。你们记得吗？当初天使加百列跟玛利亚讲，你要因圣灵怀孕，你要取名叫什么？叫耶稣啊，是拯救者啊，拯救者。但是犹太人误会讲，这拯救者就是要来做王的。耶稣是不是要当王？是当王，是世界的王，不是罗马的王，不是犹太人的王。听到，随时做啥代志，做什么事情，代表了好的，代表了子孙啊，耶稣啊，可怜我，一个乞丐，他立刻相信这件事情呢。所以保罗先生跟我们讲说，那么你们没有求告，你们未曾听见，怎么能信呢？没有传道，怎么能听见呢？现在我们能够在这里做礼拜，真的谢谢我们以前这些传道人来传道，来告诉我们耶稣的爱。所以今天我们有这个福分，能够做到这里来，这是何等大的福分！你们今天来的每一个人，上帝在那个点名簿上都说：“丽霞姐，今天来，好，很好哦。碧珠，美女，玉珠姐，什么名字姐，你说我们要来做礼拜怎么办？上帝看你的心呢，你可以来做礼拜，然后你跑去玩，上帝不高兴。可是你来做礼拜，你要最重要的事情不是形式上的做礼拜，而是要听上帝的声音。上帝有没有跟你讲什么？你要呼求什么？你有什么觉得上帝可以为你带来什么？有什么是你要呼求的？巴蒂买听见，立刻呼求，他有没有犹豫？没有犹豫。那我们另外看到，为什么他是个瞎子呢？其实如果你去读马可福音，你会发觉到马可福音的头前写下来，那些耶稣学生最大啦。老师啊。
耶稣啊，你若你的帝国来临的时阵哦，一个好坐正平，就要这座平，一个左宰相，一个右宰相，都封官佳节。他们真的伟大。耶稣跟他们讲什么？你要居首的人，你要做大的人，要做人家的奴仆啊，要服侍啊。所以现在我们立法院更好玩，我们立法院质询有某个法学教授，海德堡大学的。法学教授说：“质询是上对下的关系，我是跟你质询，所以我是比你伟大。为什么我们都没有错了？我们公务员当作叫做公仆，所以总统也是公仆。总统比我小，我人民最大。这个角度也不见得错，但是问题是质询就是上对下吗？我不知道我的法律，我是法律人哦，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解释这句话。在教会里面。”长老最大吗？执事最大吗？没有。谁最大？主耶稣最大。没有一个人比主耶稣最大。所以我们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信心很重要啊。旧约到新约，我现在举8个例子，就举4个，举4个，举不完。信心之父，信心老爸阿伯拉罕，后来讲我要树一个囡仔，哎呦，我遮老啊呢。90几岁啊，所以我读到这则圣经，在时拢甲太太讲，无咱两个咱甲来变看卖咧。咱还未90几岁咧，90几岁啊呢？上帝予伊一个囡仔，以撒。结果上帝予囡仔了上帝讲起来嘛是足个咧讲你这个囡仔迄我哈，带去顶嘛，什么叫做献？太好戏叫做燔祭，将他的儿子杀死，哪有这种事情？阿 Kim， 你主人讲，上帝说把他带到山上去献祭。上帝不要好吗？我去买一只很肥很大的牛好了，我全给背上去。亚伯拉没有讲第2句话，就把他带上去。这是信心呐，所以我们称为信心之父。信是什么？现在上帝都有他美好的旨意，上帝叫我怎么做，我就怎么做。当然，结果那当然是好的。我们看到挪亚造大船，拿起大船去里底，船尾溜啊，去足大只的船啊。大家嘛讲头壳拍大呀，明春节上帝甲你讲好，你去山顶去一只大只船。你讲我头壳拍大上帝啊，你慢慢甲我创治。山顶哪有可能咧起船？上帝要阴捌这世界，哪有可能的代志？你哪会改紧来入大船？拢无可能的代志。那有信心，上帝甲讲，你叫你行。上帝叫你怎么做，你就怎么行，做得到吗？说真的，我们都会讲做得到，可是我们真的做不到，我都做不到。我们要反省啊！上帝在那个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经过红海，航海啊，后面有追兵啊，温死的啦。所以说没关系，你的拐杖点下去，海就分开，你相信吗？今天如果叫你到以色列去，上帝突然跟你讲说某某人，你把手指下去，红海就分开，你会指吗？够可能，上帝莫生气了，够可能。我们心真的不够哎。结果我们就看到摩西一指红海分开，那就是一个信心的表现。我们又看到这个信心是什么？当他们要进入迦南地的时候，每个支派就派一个人，派几个人去迦南地看看，现在探子看卖，大家都12个都咧看，讲。迄物件足丰盛诶，迄个所在足水诶，迄葡萄遐大粒，迄个所在足富庶诶，总是人高墙大汉，歹赢哪有可能？咱已经带抗了40年安尼讲较歹听咧，无啥营养啊，安尼逐个安尼黄酸大麦，敢有可能歹赢？咱那个细汉，只有2个人，耶稣也跟迦勒说。怕什么？我们相信上帝就会赢啊！我们相信就会赢啊！你记得再来他们攻打是哪一个城？耶利哥城啊！所以今天我们在讲的啊，他们有没有去攻打耶利哥城？有啊！怎么攻打？安尼说。为什么？信心啊！
上帝如果今天叫你说去攻打那座城，叫你去攻那个城，然后叫你多行，行路多少细，你讲我头壳叫歹技术，刚笑的嘞，多少细，也还要跪下多少细，多少细，他们就照做啊。所以当时信心多大啊！经过这一代的试炼以后，信心多大？但是看他以后呢，完全变质了。为什么？人都会看干净的代志啦。伫新闻内底嘛足济啊，迄个迦南的妇人人啊，他伊的查某囝犯着鬼，他的女儿有那个遇到鬼折磨，伊甲爸弟妹境遇相共啊，伊讲耶稣啊，救我的查某囝啦！遐先讲耶稣啊，你毋得甲讲，莫拄我大细声啦，我无用死，我要吵死啊！结果呢？耶稣甲讲，佮甲试炼啊！你狗食的物件，你像食狗食的物件就好。人哋讲耶稣狗食的物件嘛好，只要你救我的查某囝就好，我对你都有信心。耶稣讲：求你的信救着你，你的信救了你呀！信，我们所看到什么？我们所看到的是那个血肉黑老的福音堂哈。因为现在有一些女生，我们也不是讲得很清楚，血肉你们自己去查。他知道耶稣可以医治他，但是伊唔敢直接甲求伊啊嘛，甲偷蒙杀机啦。蒙了耶稣就知讲伊一定有处理，迄人得着好乖乖，三蒙我的杀机，你的信救着你。我们相信啊，那个信是多美丽的一件事情啊！两个瞎眼的，主啊救我们，你们眼睛得到好。但是相对的，一个百夫长有没有权势？非常有权势啊！一个大官呢，就去跟耶稣，一个是名不见传的乡下人呢，我们所谓的农民工是最没有用的人呢，最基层的人的耶稣哎，他不是犹太会堂的高高在上的拉比哎，伊甲耶稣讲，真是啊，我落卜都咧艰苦啊，你甲救伊，你讲好我来甲救，讲免，耶稣你啊讲一句话，伊就得到以后，耶稣讲你的心那遮大啊。你的信好大，耶稣你不必去啊，你只要出口，他就得到医好。我说看到的是什么？信心。你们有没有信心？你当然现在跟我讲有嘛，所以我不必问。可是我们真的没有信心呢。我家那个小猴子连续发烧1个礼拜，我们一直祷告，我觉得上帝好像没有听我们祷告，所以2天就看了一次医生。你说不要只要祷告就好，不要看医生啊！上帝说我已经训练医生在你那里，你为什么不去看？还说你的祷告也要行动啊！所以我们就看了医生，最后荣总说不行，要来住院了，所以现在被住院。真的住院听了也很不舍哈。住院的时候，荣总有一个措施很好玩，给真正好咱各位来给这措施看卖呢。父母离开。那个译文你要听哈，父母离开为什么？你们父母在的话，我就阻挡2个火书记比哈，然后听到杀猪的声音，杀猪2个不够，又叫一个护士进去，听到杀猪的声音，杀完之后看他回来，哭的整个鼻涕都是，整个连头发都连上。为什么？为了他好啊，这是一个试炼呐。我们父母也在旁边，好难过，做他的阿公阿妈，做他的妈妈，好难过。可是猪杀完以后，他现在看他，还跟我有说有笑，好快乐。现在阿嬷在照顾他。我们要不要有信心？我们要有信心呐、我们相信上帝会医好我家的小猴子，我们有这个信心。可是我们还是迫切祷告，我们还是有行动，我们要去看医生。所以这个信心告诉我们：求就给你们求的福音啦。为什么？你都无要求啊？你不求啊？一个人想要到台北买厝，我嘛感觉讲台北头有迄个型的啦。我离开的时阵迄厝搭偌济钱，即阵我来这边7档啊从7档前讲买厝，买到即阵我薪水安怎欠都无够通买，我搁起一倍啊！迄人来台北车头，我甲上帝讲上帝，拜托你啦，你好会当买着厝啦，伊逐日拢做开心规日是物价。无事，拜托你开门给我是不是给他开你看到？耶稣啊，求你让我中奖啦！
什么这一期的乐透有1亿呀，这个威彩有1亿5千万啦，求你让我中奖，我就可以去买豪宅呀。他每天都来祷告，好虔诚的祷告。牧师在旁边一看，他这么虔诚，他还没有祷告。主耶稣啊，拜托你啦，让我中奖啦！主耶稣啊，拜托你啦，让我中奖啊！主耶稣啊，拜托你啦！祷告了1个月呀，突然听到一个声音跟他讲：“小子啊，细囝啊，你希望不希望中奖？希望啊！我一直祷告啊！啊，你有没有去买彩券啊？没有啦。”当然，这个不可能的事是个笑话，但是我不否认，你每天在那边祷告，你有没有行动？你没有行动，你没有行动，祷告怎么能够成呢？上帝将那个礼物摆在那边，他看到你的心有没有真的用你的心去祈求，而且这个祈求要合理的祈求啊。所以这个祈求为什么如果祷告不成的话是什么？我们所谓的妄求，妄求的真的原因是什么？动机不纯呐。上帝啊，我今天要去偷人家的东西，拜托你千万不要让警察抓到。你觉得上帝会听吗？上帝啊，我今天要贪污，我今天办一个大案子，上帝，我这个一贪污2000万，我保证现谈1000万。上帝会准吗？你的动机不纯嘛？上帝啊，我要追某某人，某个女孩子实在非常漂亮啊，我真的要追她啊。虽然怎么样，虽然她已经快结婚了，我不管，反正没有嫁之前都不算，我一定要追到她。上帝会准吗？所以我们动机不纯，你不要说上帝没有允许，而是你的动机不纯正。上帝，我都不念书，我祷告你，希望这次考试考100分。上帝说：“你为什么不先念书看看？人的尽头是上帝的开始。人的进步是上帝起头，你都连册都无读的，你免那考到100分。第2项，越发喊叫。圣经告诉我们什么？伊咧叫讲大比的子孙可怜我，大比的子孙可怜我。他说点点啦，你们有没有遇过？我们经常遇到你跟我传福音的，点点卖差啦。问题家咧讲话，你看多差咧传福音。”我们经常传福音遇到阻碍，我们遇到阻碍的时候做什么？不好，我点点，我谈机会。我们经常会退缩可是巴提买反而是什么？越发大声，不要讲话。大卫的子孙可怜我啊！你不要讲话，听不到吗？大卫的子孙可怜我啊！我们有时候遇到阻碍的时候，我们就闪避的相撇啊。咱努力咧做的时阵，上帝甲咱应允做是咱认真祈求，咱唔免惊艰苦，唔免惊头前的阻挡啊。所以上帝讲，凡求主的名的人，求主的名的人，上帝甲成全啊。所以讲，伊心里足确信的啊，确信主耶稣基督会救伊。大比的家属可能我听他们跟我讲，叫我莫出声，我永远出声。出声音很重要所以你看嘛，大卫的子孙他呼求主的名字为什么叫大卫的子孙？那个在犹太人的观念里面，他是一个拯救者，他确信主耶稣基督是上帝所派来的弥赛亚，一定可以拯救他。然而他欲望不高啊，上帝你拯救我。最近最轰动的这个新闻。我们所看到这个小孩子，你所看到这个新闻时候是去年12月24号发生。检察官有没有行动？有，检察官1月份的时候把这个刘姓的保姆收押，接着收押他保姆的妹妹。检察官是有行动，可是这个事情为什么爆发？3月份的时候讲说反正都已经这个检验都检验完了，那把这个小孩子送去火化。所以有那个殡仪社因为转咧某迄个无名氏殡仪社，要甲火化时讲，火化都嘛爱小可整理身躯，咱拜六嘛要去因个别信葬一下都会整理一下尸体，给咱整理身躯。看这艰苦受，这囡仔哪遮可怜呐！你甲看头壳向讲猫咪啦，伊的喙齿死去，讲断去。牙齿要打断很不容易的，会不会痛？比如你自己
把牙齿一颗拔掉看看，把它打掉看会不会痛？以前我们还说，那个牙齿快掉的时候绑在门把，然后把门一关，扣，牙齿拔出来，那是快掉了。好好的牙齿，你把它拔掉，然后我们看到全身都是伤啊！我没有看到什么，我没有看到骨盆都被打得歪掉了、破掉了。因为爱个穿衫嘛，爱个经历过啊，两个骨盆都歪去啊。最可怕的是什么？你看在那个满清十大酷刑，其中最大的酷刑是什么？背肩胛啦，一个肩胛背起来了。哎，阮到迄只高山啊，咧扫我，等安尼规暝困袂去啊，心足艰苦。你要想想，我一个囡仔去甲安尼背肩胛，那是什么心态？背肩胛，天总理下的人看大目睭拢练落来。这个囡仔可怜，这个拢去背个，应该看到啥物？连下骹吼都用粉甲烫啊，拢乌伊啦。下面那个打到很痛呢，粉甲烫啊，拢乌伊，然后小腿都骨折。这主要对对来，对地检署来的呢。有当时我足想要问这检察官讲，啊，你敢无感觉讲安尼心足艰苦的？其实我觉得我们台湾现在已经慢慢走入末世。末世跟我们讲什么？民攻打民，国攻打国，我们的爱心渐渐冷淡了。12月发生，检察官看到没有？看到啊，他只是把它当一个普通猎头案啊，就收押保姆。哎，我就结束了，我的任务完成了。大家都觉得在完成你的任务，就像我们来做礼拜，我已经做完礼拜。我每次快想到这下你指甲把它拔掉，所以他有没有叫有啊？哭得很惨，旁边的邻居已经忍不住了，南宫人家来苏麦港段忍不住了去报警。警察看一看说：“啊，小孩子哭正常啊。”跟社会局讲，社会局说哭正常啊。然后我们就看到后续的发展，就有一个人被收押，这个人是个牧师的女儿。你说他没有爱心吗？我觉得说他一定很有爱心。他是台大法律系可以念，他去念台大社会系。可是我发觉到久了以后，爱心渐渐冷淡，做得太久了啦。所以我昨天才跟我大哥在谈论一件事情。我说你们牧师做久了以后，会不会你们连讲道都会觉得说，反正这个礼拜讲道是应付一场？我觉得我昨天准备到11点打电话给我大哥。我说我觉得讲道非常重要，我计划绝大的时间来讲道。陈大叫我去演讲，叫我去上课，台北大学也拜托说来一次就好。我去上一次课是2万块钱呢，可是我全面这些都不要，我希望我好好能够讲，帮上帝讲一次道。我从来没有满意过我的讲道，上帝说不要那么急嘛，可是我就是很急，因为我觉得我的讲道真的是很不好。可是爱心久了以后，一个社工，所以我们查他的薪水3万多块钱，几个个案，60-70个。如果10几个你还没话讲，60-70个，你觉得他有办法照顾到吗？所以到最后变成好累好累。以前可能晚上会去探讨一下，这样好累好累啊，反正你讲什么就写什么，大家都麻痹的。我们刚开始当司法官，那时当法官、检察官的每一个人，真的非常的有爱心呢。我为了一个被告晚上判到半夜2点，我就昏倒下去了，因为实在判不下。可现在这些法官判呢，随随便便2个字，调查证据不重要，被告所辩进不主裁，那一个判决书写完了，反正判你有罪，只有这8字之内，判决无罪，证据不足以证明就判你无罪。怎么会这样？人的爱心渐渐冷淡了。我们看到儿福联盟林志嘉当董事长，他出来道歉，胡传义荣，然后还微笑，你是来作秀还是做什么？那是很痛苦的事情呢。然后道歉，人家开记者会讲完，他做一件动作，转身离开了。叫我无代志啊，我赶紧回去内料啊，他有提供了。我道歉完了，我都没事了。什么事情都是那个社工的问题，他没有去探访是他的问题。那我们开始去查他的财报，2019年他已经累积到45亿的现金，45亿的现金。
他去买了3.7亿的办公楼层，视为现金，然后他发现到说，人家捐献给儿福联盟，因为儿福联盟已经建立他的口碑，因为儿福联盟的董事都是社会上有头有脸的名人，捐献给他的现金用不到一半，其他都拿到哪边去不知道，存起来吧，还是怎么样不知道。奉献给他10亿，他就拿5亿，他给社工的薪水是3万块钱。你叫这些社工怎么办？我的爱心就这样被你折磨掉了。所以他现在折磨联盟，大家那儿童联盟说一户事不关己，新北市政府说大家都事不关己。那这个小孩子检察官说：“你跟我把他收押了，你还责怪我？”看社会舆论挡不住了，3月才开始去搜索儿福联盟。经过3个月，如果不是那个葬仪社的老板看了太可怜，把这个事情爆出来，这个事情就不了了之了。不了了之。他说他自己哭的，判得重，法官一听这些话要判最轻，一下就出来了。这是我们的社会。所以我们的社会要告诉我们，耶和华告诉你要什么？要大大张口啦！这小孩子被虐待在哭的时候，你要大大张口，你要跟人家讲这个小孩子被虐待了。你听到以后，你要有行动啊，而不是听到说啊这个小孩子哭是正常，哭当然是正常，可是那哭的不正常的，那就是不正常的哭了，哭的那凄惨。你看被拔指甲一定会哭嘛，结果还有那个外佣怕连累到他，外佣把他侧入。那小孩子是被拔指甲的时候是塞整个的毛巾，然后把身体搬起来这样拔然后人家问说，检察官，你为什么当初没有去问外佣的手机？外佣是有讲，可是我觉得应该不会录到什么。他为了脱罪你也看内容啊，那个手机的内容不会假吧？如果你看到那个手机内容，你当然心理上会很难过。如果是你的儿女，你会这样做吗？所以检讨起来全部是一团糟。我现在只是光讲话。我太太问我说：“你为什么不查？”我说有比较比我那样的查，因为我现在查苏丹红，苏丹红已经流窜到全国都是苏丹红，所以我们现在真的是看到辣椒吓都吓死了。但相对的，又告诉我你们呼求啊，你们呼求，我就会应允你们，你们不呼求嘛。所以我们所看到的是什么？看到一个小鸡要孵蛋的时候，你不要帮它的忙我们有时候小鸡看到小鸡快孵出来的时候，你会把它的壳剥掉，那小鸡孵出来的翅膀变成没办法飞。那个蝴蝶也一样啊，那个蛹有没有？蛹你说啊，它在那破蛹了，赶快用剪刀帮它剪一个口，所以那个蛹不会飞，那个翅膀是连住的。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成功是一点一滴一滴的努力。你要呼求，我今天呼求上帝，我跟你呼求了没了。上帝，我跟你呼求了没了。一再的呼求，一再的呼求，只要你的呼求是合于动机的，动机没有不纯正，是合理的，上帝合于上帝之意，上帝一定帮你成全。你的呼求必得着。所以揠苗助长只是仰望别人的美好啦，你得不到任何的长缺啦。所以所有的伟大的事情要坚持，你要坚持才能够让所有的伟大的事情得到最后一点，祈求得着。你看到没有？你不要叫啦。他有没有叫？继续叫啊！然后继续叫以后，他说好，亚述说找他过来。人在催你啦，人家找你。他做什么动作？就我们在做礼拜四啊，好啊，时间这个还有半小时，慢慢来，时间到了我们才进来。他们说我们中心教会礼拜算准时。有的教会还要等会有等，不要跟人家比这个啦，你要提早来啊！朝见上帝是要用什么？把他外衣脱掉，在他们那边外衣是他唯一的宝贝，他唯一的财产丢掉，丢掉代表说丢掉世俗的东西，然后走路吗？跳起来，跳起来，然后就去问他说。耶稣就问他：“你要什么？你要什么？”要我们的话，一定讲：“耶稣，我不要很多，我的女儿
现在还找不到丈夫，我希望我的女哦，我的要求条件不高，长得只要高高帅帅，家里很有钱，脾气又好就好。所以我们的要求都不高哦。他没有要求名利，没有要求财物，他只告诉耶稣一件事情：我要能看见呐、我要能看见。他应该跟耶稣讲：耶稣啊，你应该给我看见，然后一大堆财富，奴仆成群啊，有功名利禄，我要能看见呐、他的要求什么？不高啊。我们所有的生机从你有信心开始，我们要知道，人非有信不能得到神的喜悦。你要有信心呐、你要去看见呐、所以我们看到什么？瞎子丢下衣服跳起来，神息呀！你要做什么？你有什么要求？我要能看见。耶稣讲一句话，他说：“你的信救了你。”然后他做一件什么动作？跟随。我好了啊，赶快跑去玩啊！没有，就跟随着耶稣。跟随耶稣，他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耶稣跟我们讲，他世上的光，我们要跟随着光而走啊，不要走在黑暗之中啊。所以，请你们记住一句话：上帝从你出生开始就帮每个人开了一间银行，每个人都有存款簿哦。上帝，你所做的每个努力的行为，上帝就会把你存进去。你说是不是奉献很多钱？不是，上帝看你的心有没有在自为小，寄比谁去帮他们做事，去服侍他们。你的服侍，上帝就跟你记，到末日的时候，我们才算总账。记住哦，你每个人都有一本存折哦，那本存折你不要把它丢掉了。所以来，我们这个可以直接换吗？ No one expected what will happen. 来，先把我灯关掉，给你们看一个影片，就是我们知道外国都很多在那个的公共场所都有 piano 让人家去弹。A few moments later. Ready? Okay. 有一个女孩走过来，这个女孩你们注意看一下，这个女孩是带着夫妻去的女孩，她拿cello大提琴。帮我按一下，好吧？能不能帮我按一下？我看看。来，那个可以按一下。再1分钟就好。
要放弃，凭着信心的呼求，神必听。你们想想看，你比这个女孩子怎么样？这个女孩子不放弃她的追求，求上帝让她在身体残缺的情况之下，仍然能够去拉出很美妙的声音。她都不放弃的，我们怎么可以放弃呢？所以我们要来呼求。我们要来呼求，我们来呼求，我们要同心在主你的面前，用祷告寻求你的面。我们先听一次，你们坐着，一边看他的歌词。来，主，我们同行在你面前，以祷告寻求你面。我们转离所有的恶行，必单单跟随你。我们诉说你的旨，就是下父神的心。我们要回转向你父神，也要看见复兴。我们一起来呼求，我们呼求你啊，爸。神以你宝座在这地，你必睁眼看着儿追，奉主名的父，我们一起再呼求一次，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再一次用我们的心来，主，我们同行在你以祷告寻求，你们转离所有的恶行，定义单单跟随你。主，我们诉说你的旨，就是下父神的。我们要回转向你父，请大家一起起立，我们一起来呼求，用你最大的声音呢，我们呼求你啊，爸父，设你宝座在这地。你必睁眼看着耳垂听，奉主名的呼求，再次来，万民都要来敬拜你。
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者的全能的君王来，我们欢迎你。亲爱的天父，我们呼求你，让每个人都有信心的呼求，只要合主你的旨意的，你会成全。我们有耐心，我们知道你的旨意在哪里，我们有恒心，我们要持续的呼求，我们的呼求必满足你垂听。主，请你垂听我们的呼求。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请坐。来，这时请咱准备心，咱用感恩的心来奉献，请属献的祭司来侍奉。请咱起立来吟奉献的诗。徛咧，咱来吟上营398首，上营398首，吟诗煞，咱要请蔡长老来为咱祝祷。咱因为徛在咱也受上帝祝福，原来这个主要所起到无穷无尽的稳定，天父上帝永未改变的疼痛，新的相通因带，行苦马桥长老的为足三角之地，行在座每一人的家庭，每一人亲友三角之地，互因每一人享受上帝在个呼叫的时阵，恳求主你爱康听，祝福因，帮助因，引带因，照顾因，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数，阿们。
请坐。这是咱来看周报，我来简单的报告。后礼拜主日圣工的日子，请服侍的兄弟姊妹来准备心。奉献的部分也有订单，请甲咱的会计来更正哈。然后今仔日有较侪的消息，请咱注意来看吼。第一是下昼12:50，夫妇团契有这个一个分享吼，当个喜乐出凡的人，请大家踊跃来参加。然后下昼2点，敬拜团有老师来指导，所以请敬拜团的团员能够准时参加。过来是后礼拜拜六下昼上午9点许马超长老的告别式。会当去的人，请咱伫后壁的公布栏来登记哈，然后请诗班准备。然后三马团契3月30号复活节当天下午有一个福音活动，然后邀请你身边的那个年轻人来参加。过来是夫妇团契有一个4月份的活动，2天1夜花莲行哈这个非常热门哈，因为只有30个名额，所以请尽快报名，然后并缴费。然后我代表那个上马团契来感谢那个曹庆兄跟慧茹姐上个礼拜特别为我们送了点心哈，然后对，然后但是然后那个点心你们没有吃到，所以就是不要流口水。但是那个我们的摄影师怡婷有帮我们准备了那个宜兰的单楼，等一下分组的时候可以分享给大家。好报告到家哈，我们要请那个叶长老来为我们分享导读今天的那个小组。请大家这平安我来讲马可福音上个礼拜会话有小可介绍了马可福音其实它比较短其实马可福音它最主要是对罗马人写的，马太福音是对犹太人写的，所以他写的大概都是犹太人的那一个方式了。犹太人的方式的是用对称中心点就在最中间，它大部分都对称，所以马太福音他说有大概有28座的那个对称的一个好像祭坛文学这样马可福音是对罗马人写的，所以罗马文写的大部分都是把重点在最后面马可福音跟要写给罗马人看的，所以都很短。罗马人不讲哲学路加福音就是用希腊文写的，就是要给希腊会讲希腊话的人这个听的，所以他很多讲的有很多道理。马可福音几乎没有什么道理啦，他是讲说立刻做什么，立刻做什么那种耶稣做不用的啦，规工医病赶鬼了就是去祈祷，就赶紧去抗疫，拢差不多安尼啦，几乎都是这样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马可他其实他有跟过耶稣啦，所以上个礼拜我不知道有没有讲他就特别讲说到最后说耶稣被抓的时候，他有一个少年人三无看清就走了，三无看清了那个他说一定是马可，因为其他福音书没有写嘛，一定是他写他自己马可其实他有跟巴拿巴跟保罗一起去传道到那个庞费塔利那个地方他就自己走了，以后没够登于亚鲁撒冷了所以保罗很不谅解说你看那怎么造你了因为要去外邦传道就很少了你再跑了，所以下一次那个巴拿巴要带他的时候，保罗就很生气了，说不要带他。后来巴拿巴跟那个马可就往塞浦路斯那边去了，所以你基本上去到那个威尼斯那边威尼斯那边那边有很多都是教堂都是用马可的名字，一路威那边去其实我们知道那个奈贝尔传道他特别讲，他说他不是跑回家为什么？因为彼得被抓，他想说应该赶快回去看看彼得有没有什么交代结果彼得说你要赶快写一本书写马可福音嘛，被传，起码在安提阿那个地方已经非常多人信了，非常多人，所以你要赶快要对罗马人的时候一定要写这一本书，所以他就写了这一本他总共分了3个阶段，一个阶段就是在加利利那个地方，
全部都在加利利那边医病赶鬼，那看到的吼，拢常常有这样，讲虔诚的人呐吼，虔诚的人都出来了，规城的人拢来，因为医病赶鬼好嘛，全城的人拢来，啊，徛伫啥物？徛伫门口啦，徛伫门口像讲有伫迄个彼得因遐加别龙遐，就站在那门口了，哦，啊，就说凡带来的，他全部把它医好了，哦，几乎拢是安尼，讲虔诚的人，规城的人拢来。有影人来用咱即款，迄时阵规城哦，一个城不一定无10000人啦。哦，那个时候其实没有很多人，但是互相知道的时候都会带过来。啊，这样马可福音就把这一些记事哦，全部把它记了，就是在加利利那个附近。再来这种从加利利到对加利利到耶路撒冷，所以他拄仔咱看到的这个蔡长老讲的这个要出耶利哥迄个时间，迄就是要去啊。啊，恁知影，伊若即摆即个巴蒂麦若无得到医好啊，伊都无机会啊，因为耶稣去了以后就被钉十字架了，就没有机会了啦。哦，所以也想不来机会。啊，过来就是他在耶路撒冷那个地方哦，大概只有几天的时间，在耶路撒冷的时间记载在耶路撒冷被审判嘛，哈，审判被钉十字架这些事情。所以马可福音一开始就这样嘞，说上帝福音啦，福音的起头啦，耶稣基督啦。福音的起头是对耶稣基督上帝的囝，啊，最后是讲耶稣咧讲吼，你都要去普天的传福音啊。啊，上尾啊，迄段伊记载咧，讲有神迹奇事随着他们嘛。耶稣甲因同在，啊，神迹奇事随着他们，证明所传的道理。第一讲证明所传，证明所传的道理啦。啊，其实就是所传的福音啦。哦，一开始是福音的起头，上帝囝耶稣基督，上尾啊，就是遐个人过去咧传福音，证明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啊，就是马可福音哦。所以我们读马可福音的时候，它是非常非常紧凑啦，非常紧凑，一段接着一段，一段接着一段哦，都是一直在医病赶鬼，还有这一些事情啦。所以讲伊去到迄个格拉森遐时，半暝去啦。半暝去了，啊，为了到那个格拉森那个地方医治那一个犯着鬼的人，啊，圣经来讲马可福音写过啦，讲迄个犯着鬼的人，甲耶稣讲吼，讲你要过来考错我嘛，你还要再来嘛？啊，接着一句话说，因为耶稣曾经赶出那个鬼，所以迄个人是第二摆啊，第一摆耶稣甲赶出去，迄鬼赶出了，过一摆啊。啊，所以那一个人最后怎么讲？跟耶稣怎么讲？讲耶稣啊，我对你啦，我对你，因为今个国叫我走入来啊。阮教会，阮贵教有一个嘛是安尼啦。哦，就是邪灵赶出去以后，他就害怕又进来啊。所以伊讲吼，伊讲恁长老会吼，拢安尼点吼，祈祷拢无一直发吼，等下佫撞入来，看要安怎就好了。所以他就到真耶稣教会去了。好，这是确实是讲那个人还在啊。哦，啊，所以这个格拉森迄个人嘛是安尼讲啊，啊，耶稣甲伊讲，你转去你的厝的所在吼，甲耶稣讲我甲你做的吼，你甲因讲啦。所以就在十亿那个地方吼，就在那个就是希腊人所建立的那个城市那个地方，就在那边传嘛，人家看到他就知道了啊。后来耶稣第二次去的时候，有4000人吃饱，就是在到那个地方嘛。我事情也假罢嘛。啊，所以事情的假罢的时，那最后一句话他怎么讲？讲好归应，讲好以色列的上帝，归荣耀给以色列的神啊。为什么给以色列神？因为他是外邦人啊，他不是信耶稣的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一个人回去传了，人家看到他传了以后，有那么多人来信耶稣，啊，来接受耶稣的信息了哈。那所以我们看这个马可福音，其实读起来就是你读的时候，要大概读几遍以后哦，你就很清楚说啊，这个确实是为罗马人写，都是行动，因为罗马人只有行动了，没有哲学了，他不讲哲学，他是承继那个希腊人的哲学嘛，爱都用行动，所以马可一直在强调那个行动了哈。谢谢各位哈。这时咱要来领受圣歌队要传互咱的祝福的歌。
请咱做伙来行平安礼。